短视频和直播是时下互联网内容的新风口，每一天每十个人就有一个人在看短视频，每十八个人就有一个人在看直播。在这些数据的背后，有一个数量庞大的人群来自农村。喜欢的朋友关注一下哦。我很好奇，这些农村内容的生产者究竟是一个怎样的群体？于是，我做了一个决定。我现在在广西上林县堆寒庄来见一位乡村网红，他叫三炮。他通过自编自导短视频已经拥有了300万的粉丝。这个是我们团队的，今天来主要为了看看他平时是怎么创作的，而且今天我会在他的作品当中担任一个重要的角色。叛逆少年是让山炮团队爆红的系列短视频，主要以夸张的演技和桥段来表现山炮团队的少年经历。到底啊，十八楼。主角山炮是一个常常跟着表哥玩耍的初中生。表哥今天打你哥打红，不要摸头先。厂里还没有给我发工资。大表哥是一个多情杀马特，总是陷入对忧伤往事的回忆。你怎么了？我今天就没得放过你们两个。反面角色酱棒，总是与山炮和表哥对着干。而神秘人物小马林，则是村子里所有年轻男人的情敌。大舅子当红幺儿五色神小马林。山炮从来不写剧本，而是开拍当天才跟队员说出视频的创意。大概的意思就是，表哥教我学车嘛，因为那时候还没有会开车。就别人家的池塘啊，都掉啊啥。那你搞掉了，我也不知道我咋说了。现在唯一知道的呢，就是我要演一个鱼塘的老板，剩下的什么也不知道，但是我特别期待。好吧，拍摄的所有准备工作都是临时进行的，穿个这个，临时找衣服，没有了，临时找拍摄场地，这条路全部都长好了，我们去其他地方看看。拍摄的设备居然只是一部手机，这怎么样？这下我感觉就来吧。每一场戏都是现场创作。这边的话，我是想要不满意的镜头直接删掉。从形式上来看，山炮团队可能是我见过最不专业的剧组。我们都没开始好吗？但在内容上，他们却丝毫不含糊。每场戏都会兼顾各种景别。表哥，今天我就教你开摩托。这个是离合，是离合。这个是一键启动，这个是线刹车。这个呢？红刹车。要个你的表情，点个头就得了。他们对演技的要求也很严格。离合，离合。加收了我。有下面吗？上班了。我丢你啊！让我顶，让我顶。瞬间变脸，他真的加我了。表情一定要就是，啊，对对，来来来，来来来来，跟你讲几遍了，厉害厉害，听我东西没，弄你双眼睛没？啊，加收了。多，多，三，意外也是免不了的。一，刹车啊，刹车啊，刹车啊！啊！山炮也将计就计，给表哥加了一场哭戏。道具组，道具组，眼泪。这他妈这个人。三，丢你鬼的油，小姐让我捞包。在我登场之前，酱棒发现山炮和表哥在鱼塘偷钓。哇哦，表哥，咁大只鳖哦！冲突一触即发。你们，他笑了，他笑了。你咬我鱼竿这么乱。此时该我登场了。你们听，师妹，搞你你行不行？也在也在，好牌哟、哦，表哥。才搞到肩膀，鱼是我表哥的。然而我没有一句台词，表哥对不住了，就吓跑了表哥和三炮。表弟，我把你喂狗吃完了，拜拜。在三炮所生活的唐红乡，
所有年轻人在15岁左右就会辍学去打工，留下来的山炮和小伙伴们生活方式也与他们的父辈截然不同。要做农什么就是省点饭啊，没有什么收入的。刚做这个短视频的时候，咱这帮家长们对他们有什么看法吗？还有有啊，那时候我们以为他们是网红那样的。您知道他们现在已经有特别特别多的人喜欢他们。他们就说来这里烧个香下就委屈，我给他当妈那是笨蛋吗？怎么从那么远的地方？哦，后来我们就知道，好像这个网红好像那个歌星一样，是吧？喜欢人家，喜欢你盯你上课啊什么的。到现在我才知道，小孩不简单。拍摄结束的当天，有3个粉丝从外地前来拜访山炮。你为什么那么喜欢山炮他们的视频呢？有一种真实感存在，因为毕竟我们也是农村出来的，有事没事就会给他们刷一点礼物，算是一种支持嘛。现在已经给他们刷了多少礼物？10000多吧。哎，那你们平常会玩这个东西吗？我就很喜欢玩，我忙线网红，横线网红，不要乱说。模具师傅，修车。修车师傅，小马林在家面不务正业。你打工这一个月就1000多块钱，哎，回来就是建个房子，买辆车，就生孩子，就结婚，这一辈就完了。但是你玩在网络之后呢？知道，就还有很多事情，我还有很多事情，多方向去发展，有这个理想。那你感觉就现在你快手红了之后，幸福吗？不幸福，也是乐园。我现在脑子都有点乱，拍这个东西太多了，就感觉压力越来越大了。就是说，如果你出一期不好看，他们就会江郎才尽呐，什么是不是这样？对。你有没有想过说，会把自己的这个经历拍成一个，对，类似于那种东西？有，会有。我觉得如果能拍的，我特别喜欢。就你们现在团队里的这几个人吗？必须。少一个人都不行。那肚皮先下去。成为互联网风口的短视频的确改变了许多像山炮这样的农村青年的生活方式。其实互联网有很多不确定性，你做好准备了吗？每天都在准备着，不是吗？因为玩这个东西不知道你什么时候就反正时刻准备我们。同时作为更具变现能力的直播，也以巨大的诱惑力改变着其他的农村青年。接下来我要去拜访的这位农村主播，谢你们对金牛座感谢，是我见过最拼命的主播。谢关注，金牛座欢迎秦胜哦。金牛早上好，我今天来跟你蹭热度来了。他的直播不表演才艺，而是给网友展示最真实的农村生活。上货哦，兄弟姐妹，跑进去。这个农家乐怀孕了哦，农村的九道粉哦，肥料农家肥，没有污染的。你知道农村嘛，自己吃的蔬菜是自己种的。一会儿来着，走吧，文总。不对，先走半个小时。好，欢迎刀哥，感谢马云的玫瑰，恭喜黄上哥升到10级。感谢寂寞送完礼物搞点关注哦，给那个执念点关注哦。来，我们来挖土种蔬菜。这是红薯藤，你要隔远一点。啊，这一戳下去上货。就找那个红薯那个根儿是吗？对，找红薯的根儿。这个红薯啊，学会了没有你？可以。等会儿啊，现在有点没有准头。没有挖过啊你？你以前有没有用过锄头？第一次用，第一次用。来，我们看一下啊。干嘛没有数呢？红薯都让我倒稀碎，太阳倒点儿没事，年轻人扛得住啊！红薯都坏了吗？是我用的力气不对吗？对，要用场地的。没走，哎呦！我是现在感觉这个大城市，然后很多都不了解这个农村。啊，先由我这样挖啊，去挖，我来甩到后面一点，我翻过来想用巧劲哦，这样吧。他们还会评论你这个土鳖，你挖个东西还那个。看吧，我又上货了，这么多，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我说朋友，你们吃的蔬菜是哪儿来的？
他们也不知道是农民做出来的，他们就跟你说菜市场买的。真的谢谢神畅友老公送来的礼物，谢谢虎牛一号，谢谢毛后炮，感谢毛后炮。跟着金牛我学会了各种农村生活技能。你不要摸到手了哈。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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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碰，不行不行，不怂哦，不怂不怂。摸到没有？摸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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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货哦。天好没死，让我玩死。一下子被浇水，哎呦。别，小伙子别动。那个鲤鱼，哎，这个应该好吧？不能哦。别动，别动，老实点。厉害。谢谢老铁送的人情礼物，谢谢老铁哦。朋友们能不能看到？烤鱼啊，老铁，生火了。80后都一下子看到这样直播，都一下子想到回到了小时候，好怀念哦。金牛，这鱼烤的怎么样？这是最传统的烤鱼，烤了肯定哦掉了。15岁就开始打工的金牛，在工地上搬过水泥，在县城里做过铝合金门窗的学徒。来吧，干一桶啊、哦！咋可能把别人都毁了哟？看我这个眼子咋样啊？为了让更多的工友了解直播，金牛每次都会不遗余力的介绍。关注了我，然后就可以看到我，看我在做什么，他们就看到我在做什么。将来同时有3800个人拿着手机都在看我，你也下载一个吧，反正都拍我给你。需要感谢奥尼的玫瑰，谢谢奥尼。走了，小湖山小出去。哦，对，小湖山小出去，走了哦，感谢老师，谢谢你们了。早上是6点起床，然后8点开播到12点，然后4点到晚上12点。感谢勇往直前的玫瑰，谢谢勇往直前。有跟你的直播时间差不多的主播吗？我感觉没有多少。他们也在那个公屏上，比如说评论金牛最辛苦的主播，然后又是最穷的主播。你有过灰心的时候吗？或者失望？有，我一个人骑着摩托车去野外，然后一个人在山上住了好几天，然后在山上又被蚊子咬，睡也睡不好，一天到晚往流量型的公屏上，那时候最灰心的。他最大的改变，他就改变在他这个直播身上，其余他都没能想到一块用。那看菜好，看看菜吧。肉片，还有猪笋，然后剩下的菜。为什么别人做直播做的那么好，自己做不好，也就想着自己肯定有什么没做好的地方。是干酸地屋的西天棚的我那些，就给俺加油。他说今天不要放弃，辛苦都要加油。一首《朋友》送给你们，感谢你们好朋友对我的支持，谢谢。风也过，雨也走。这一天结束的时候，我们提出拍摄一个金牛观播的镜头。谢谢兄弟姐妹哦。我是观播，但是我不观播，我是观播，但是不观播哦。再聊两分钟，再聊两分钟哦，再聊两分钟。明天见，拜拜，关掉了哦。OK 了没有 ？OK， 好 ，OK 了，好吧。哦，不要白白给我回来，给我回来赶走。感谢老表，谢谢老表。哇，最孤单就是，说实话，在那个网络上的朋友是很多，但是关掉播，然后就没人跟我聊天，然后就是不知道找谁聊天。睡觉的时候你还要想，比如说第二天直播什么样的内容，有时候想着想着又睡不着，又要2点才睡觉。想多攒两个粉丝哟，然后多交流才行。比如说现在这个网络，然后也是，你不拼哦，你不去拼，然后别人就要在你的前面。突破是，烟花声音的，2万多人了 ，OK， 马上放。哇，哦哟，看到没有，小伙子，非常的牛逼，快手第一画面了。